大家晚安，我是张德生。现在是2025年8月6号晚上快7点。我现在人在台北市的黄河南路跟市民大道口，现在要到河滨公园、大稻埕码头这边去，因为今天是台北市的大稻埕夏日节的开始。待会就从这边过马路过去，然后再走进去里面。好，走，让我们过马路去。哇！看，我现在经过市民大道高架桥，太阳快下山了。哇，好多人哦，在这边等着过马路。然后我们现在就沿着这个堤防旁边的道路往那个会场走过去。我们可以看到旁边这边停了非常多的垃圾车。好，这边可以看到已经有很多人聚集在这里了。那今年的大稻埕夏日节是从8月6号，也就是今天开始，然后一直到8月30号，礼拜六，就是农历7夕的隔天哈。那在这期间，总共会有4天释放烟火，那分别是今天开始的连续3个礼拜的礼拜3，8月6号、8月13号，还有8月20号，然后这3天晚上8点。都会释放5分钟的烟火，好，到8点5分。那最后一个礼拜是礼拜六，8月30号压轴，释放烟火是更长的，长达480秒，整整8分钟的烟火。好，那也就是整个大稻埕夏日节最后一天哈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很多卖吃的，很多人现在聚在这边，然后大约再过1个多小时，8点的时候，就会开始来释放今天晚上的美丽烟火。这边有很多台的那个 SNG 车哈。各家电视台的车子就停在这里。哇，这里就是延平河滨公园。好，这边现在已经有很多人铺了这个野餐垫在这里等烟火开始哦。我看我也在这边找一个地方坐下来，就再从这边来观赏烟火，应该会是一个很棒的视野啊。好，那我们就坐在这边吧。看起来是一个很棒的视野的地方，待会我们就在这边等这个1个小时后的烟火开始吧。这边离舞台也不远。讲到有活动嘛，可以参加，然后那边也有很棒的摊位，然后台上有空翻版。我们可以看到哈。现在大概是7点20分哦，然后人已经越来越多，比大概半个小时前多了不少哦。
然后再过40分钟就要开始了。来，那我们来慢慢的等候吧。还有1分钟，烟火就要开始了。我们来看看，现在现场人山人海，可以说我周围通通都已经站满了人了。好，剩下30秒，剩下30秒要开始了。舞台那边，等下就会有一个，可以看到熊仔，带着你最爱的人，享受台北的美好。我们要一起倒数10秒钟哦，准备好了吗？首场烟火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起动！哦！
哇，结束了，非常非常的灿烂夺目，很精彩。好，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哇，动力火车来了，女朋友终于要登场了。这就是满地的纸屑，风一刮像你的妩媚。我经过的那一间鞋店，却买不到你爱的那双鞋。黄灯的人被赶过街，我累得瘫坐在路边，看这一份爱有多无味，你有什么感觉？眼前的每一首歌曲都有我的美，看见的每一个昨天都有你的美。从小到路到秋边，就印下他的曾经，你我的点点。我从日走到夜夕，从灰跳到黑，我多想跳上车子离开伤心的台北。从小到路走秋边，穿过陌生人潮，搜寻你的脸。有人走的匆忙，有人爱的甜美，谁会在意擦肩而过的心碎？从小到路走秋边，穿过陌生人潮，搜寻你的脸。有人走的匆忙，有人爱的甜美，谁会在意擦肩而过的心碎？谢谢，刚才一点点唱成这个广告版。怎么样？年纪大，走快一点。没，我们走快一点，走快一点。可以了吗？我多早暗就关在家，后面热死。你们热不热？还好吧。我叫你冷气哦，开较强哦，冷气给我开强一点。哎，你在里面应该是有吹冷气吧？没有。哎，我觉得你们很不应该哦。对，你们现在得了金曲奖以后，广告歌曲都不唱了。好，你们不唱，我可以唱哦。中桥东渡篮球边。你抢我们的代言，还要叫我们唱？哎，我不会唱。太棒了，哎，非常凶。这样不行啦。你我代言料欧北来，对不对？怎么可以在路边拦车呢？你们这样子，我要打你们！我告诉你，我今天带这次哦，就是要来打你们的。你们说？哎，等一下哈，因为在交烈婚、西亚婚、聊婚会哦，这个我可能不能随便的。我可以打吗？啊，可以。来打。哎，我动作以内说不可以呢。那等一下。
打先等一下，那我可以骂他们吗？可以，可以骂吗？真的骂。哦，那我告诉你，我真讲，我这顶哦，我是去求来的，因为我这辈子开过公车，但我没有骂过火车，所以我说这顶我绝对会来。那这样子好了，我骂他们的时候，你们帮我拍起来可以吗？然后呢，到那个脸书上 take 我，传给我。那可以骂了哈，来骂一下，真的，帮我开始录没？开始录了哈，我要骂了哦。你来什么来了？我来那个。拜托，我告诉你们，这个手啊是拿来拿麦克风的。你们是金曲奖最佳演唱组的奖的得主哎，对不对？啊，你这个手怎么可以拿来在路边这样来？你现在这种外单工吗？这样怎么行呢？对不？哎，我跟你讲哦，你们这个手是拿来拿金曲奖奖杯的。你若无想要可以嘛，我给你拜托了。我以前哦，我也是出唱片出道的，我喜欢唱呀，我若真正要唱哦，卖讲咧中消东路走9遍啦，我走7749遍，我恁走慢了条你看，是不是？拜托，这个手好好的保养，把这个手指头拿出来之后，我们的 Uber APP 的按键呢按一下，好不好？轻轻按一下。Uber 小黄就可以轻松的呢，把你送到你想要去的地方，可以吗？好不好？现在 Uber 换我代言了，拍谁哈？所以呢，这个只要看到谁拦车，我就骂谁。所以来，手伸出来，开始要打你。不要这样了，我们都是代言人啊，都是代言人啊。而且我们是金曲的团队。是哈。对，我们怎么会在路边拦车？说说而已。说说而已啊。说说而已。所以你们没有拦过吗？我还蛮想看你们拦车什么样子。哎呦，不要啊！来我看看。我们怎么可能这样拦？对，我们有自己的保姆车呢。啊，是哦，你们不会这样拦吗？哎，我觉得你们拦还好像蛮好。啊，是不会哈，我告诉你，千万不可以，好不好？要不然我这个主角绝对不会这么轻易的放过你们。你们认识他吗？那个，啊，认识他吗？来，叫哥哥。嗨，这个知道是谁吗？不知道。这个你不知道是谁？啊，你那个贵妇呢？8点档的。8点档，没错，这个广告已经播1个月了，有没有看过？啊？你没看过？你没看过？你等下到后面找我，你都不用手机哈。对，这是8点档的很重要的郑叔叔，你不要笑哦，他等下要尿尿哦。他是我们重要角色，好不好？那我们现在一起念，我等一下会给你们一个很棒的优惠。来，一起跳过拦车闹剧，5本也有小黄，太棒了，给自己拍拍手，太好了！我跟你讲，卖公哦，气啊哦，没啊，再来要没狼呀，我给你们一个很棒的优惠，来，把我们的优惠拿出来。Uber 不要把它露出来，让大家知道哦。有什么优惠？看到没有？你拦我骂，把这个拍下来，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优惠码。我们只要拍下来以后呢，你去搭计程车，8趟 Uber 可以88折。有没有厉害？父亲节快到了，88节快到了，拍下来送给爸爸，让他坐计程车，坐 Uber 回家，非常的安全，好不好？来，赶快拍，我们站着给你们拍一下哦。8趟88折，啊，你心都贼呢，8趟呢，哈。可以传给你们的好朋友，传给你们的好朋友。哎，公鸡饼啊，后面也有，有啊，这边，来这边，他们这边没拍到，8趟88折，那记得加入优步小黄啊。这么到，很像8点档的，感觉被可丽姐骂，好像蛮爽的，蛮怪的。所以我们现在就来唱另外一首歌曲，这首歌叫做《外套》。我早该知道，你只是偶尔的需要，习惯了你的味道，淡风成了我的骄傲，你每个心跳开始都计算不到，难道给我的回报只是陪你在他的怀抱？做你的外套，只
能传说你的外表，听到你对他的撒娇。可笑的是，我没资格计较，做你的外套，拥抱着却不被拥抱。我是谁，你知不知道？怎能随便穿上又换掉？我不拥有什么，但早就不要。却会不言不笑。Oh no， 怎么不听劝告？怎么不被想要？